行相应。那么这解就是你要去了解，那么了解以后，你才会心开意解的去行。那行呢，又能正解，证明说你解的东西没有错谬，所以这叫解行相应。那么我们在学佛有很多的疑惑，那么不晓得什么叫做佛法，学佛为什么要学？那么我们要学的是觉悟，觉悟又是觉的什么？那为什么要去觉悟？这些都是我们要了解的。如果这些问题你没有搞清楚，你没有弄明白，那么你会在修行的道路上会感觉相当的无力，那久而久之你就会退行。所以解在佛门里面是相当的重要。你了不了解，有没有理解，有没有心开意解？那心开意解，你才能够去做。所以如果你对于佛法没有了解，像我们有应这个认识佛教你要去了解这个解呢不是一种知识也不是一种学问也不是一种学术这些呢都不能帮助我们去行只能呢增长习见不能够让我们在菩提道上有所增进所以要知道佛门讲的解不能把它当作是一种这个文字知解而是你要心里你要把心打开，把自己的成见放下，把自己的我见我执放下，你才能够将这些祖师大德所说的佛菩萨在经典上所开示的你去了解。那不然你如果是有文字的话那就是要叫做知解或是叫文字学人那么学禅的呢就叫知解中途所以一般我们在听经为什么不让你们去抄笔记这抄笔记就是容易落在文字知解上你学得的呢是文字那这个文字对学佛并没有很大的帮助它是一个这个钥匙但是重点是你要能入门。你如果把钥匙当作是门那就是错乱。法华经上讲的无智者错乱迷惑不受教。你只在文字上你就没有办法入门，你没有办法入门你就没有办法去行没有行你就不能证明佛所说的这些经典义趣是完全正确的所以学佛还是要从这个根本上去下手。你要能够理解，要把你的心中的疑惑给放下，给解开来。心中的疑惑能解开了你就能够彻底的去做像譬如说吃素你就要想到我们为什么要吃素你要去理解它要去把你的疑惑给转过来譬如说布施你要知道这布施是做什么用的不是人云亦云想说这个道场法师讲布施会有很大的功德那你也来做布施可是呢你这个贪功德的心没有布施掉想要名利的心没有布施掉那就不是布施波罗蜜这就是凡夫修布施行心里呢有贪心嗔罪行有慢心呢
那就造罪业。你要是真正把我放下，无我利他，那是成善行，成福行，那你这个布施就有福了。所以我们对佛法如果不了解，那你就要来听经。你如果不来听经，以为反正这些经典我都听过，我都能知道，那就会错失大利。所以呢，如果有空也不要说有空，人没有空的时候，只有想学的时候。你真正想学，你就会万缘放下。再没有空，你都会找出时间来。这个叫做真正来学佛的来求法。那么你这一生一定会有成就。你的烦恼一定可以断除。你在佛法里面绝对可以得到法喜充满。所以全在于自己能不能发心，不是我们有没有空。常常有人说他没有空他多忙他多累可是呢，一搞世间事，他精神百倍了。叫他念佛，念不到3分钟就睡着了。听经也是看电视连续剧可以看1个小时、2个小时看到这个讲经呢，5分钟、10分钟他就睡着了。那这个呢，就是昏沉太重，昏沉太重了，当然就是心昏了，意乱了。所以呢，你接触到这个清净的法音它会冒出来所以呢，你显现的相呢，就是昏沉或是散乱，这个我们要知道。所以学佛呢，全部都在于理解你要是不解或是错解或是误解或是只解得一半那你在学就会不得力。我们今天